因为我们烟熏火燎和小三花呢喜欢睡在被子里面，苏子蟹呢喜欢睡在被子上面。然后这一天呢，苏子蟹先睡在了被子上面，小黎呢就进不去了。哎，拿着吧。等了一会儿，小黎又尝试钻到被子里去。Aussie, Aussie, Aussie gear. Come on, baby, come with me. 然后发现自己根本钻不进去一点。结果小黎下去的一瞬间，苏子蟹就把眼睛睁开了。Araw-araw magmamight.